委员长，主委你好，我想我们 NCC 成立的目的啊，不是为了要保护这些电信财团业者，而是要保护我们广大的消费者。那我今天有两个议题啊，来就教于施主委。不敢。第一个是有关于啊，办门号换现金、办手机换现金这样一个新型的诈骗以及啊贷款的方式，要来就教于施主委。另外一个就是有关于啊，司机要取消吃到饱啊，业者要赚到饱的这样一个状况啊，来请教一下施主委。那施主委，你不晓得有没有注意啊？我们最近不管是这个啊，这个过去啊，贷款的方式是用车子、用房子都来贷款的这个方式，现在有一种新的贷款方式啊，叫做办门号换现金、办手机换现金这样一个状况，你清不清楚？我不是很了解。好，现在啊，我们从这种啊报纸的小广告，或者是这样的一个浏览网页的过程里面啊，会弹出广告来，或者是在关键字你打上啊办门号换现金的这样的一个关键字之后啊，会看到我们现在啊有一种新型的诈骗方式。这样的一个诈骗方式啊，它第一个它是诈骗，第二个它是一种新型的犯罪的手法，第三它对于啊电信业者也会造成啊大量的电信的呆账。这种诈骗的方式啊，就是办门号换现金，尤其是针对啊知识阶层比较不普及的基层民众，或者是弱势族群啊，常常被不孝的业者、通讯行，或是接触这些所谓的报纸小广告、浏览网页弹出的广告啊等等所吸引啊，认为有这么好康，可以办门号换现金、办手机换现金。第一个，他的诈骗方式是怎么来？他就是让你去办门号，新的门号、新的手机，然后呢，手机给你，信卡他留着，然后呢，他给你1000块，然后你办这个手机，我给你1000块，然后我还帮你付3个月或6个月的电信费用。你一听之下，怎么会有这么好看的事情？我可以换新的手机，又有现金可以拿，然后他还要帮我缴3至6个月的这样一个电信的费用。等到他收到电信账单的时候，电信账单的时候也是电信账单，就是大量的这样的一个电信的账单啊，让他吓一跳，怎么被骗了？这是一种诈骗方式。第二，它也是成为一种犯罪工具，他帮你办门号，然后给你4000块，给你6000块，你以为怎么会有这么好康？但是他拿去犯罪啊，他手机给你，信卡他拿去诈骗，拿去犯罪。等警察找上门来的时候，这个手机门号是你的啊，但是帮你办的人早就逃之夭夭了。他成为一种新型的犯罪的手法，然后他也成为一种啊，对于司机，大家这五大业者都在冲他们的业务量，然后拼命的泛滥的这些办这些门号，然后造成电信的灾障，这都对电信的发展都有负面的影响啊。那主委好像今天第一次听到这样的一个状况，其实这样的状况在过去它是比较地下化的，但现在好像在新闻的小广告看得到啊，网络的弹出的广告也看得到了。这个主委有什么具体的防范做法？站在保护消费者的立场，我想刚才委员把整个生态呢研究得很透析啊，这要跟刑事警察局、跟电信业者，我们会共同来研商怎么去打击这种犯罪形式。当然，刚才委员说得很清楚啊，不只是有利用民众的贪小便宜的这种心理，而且他自己有一个犯罪的一个价值链哦。电信业者显然也有要积极作为去防范的义务。我想这几方面可能要共同多管齐下。对，它不只是一种诈骗方式，不只是一种犯罪工具，不只是一种造成电信事业伤害的这样的一个发展，而且啊，它也是一种啊新型的贷款方式。
就是这些通讯行啊，变成地下钱庄啊，他帮你办手机，然后呢，这是一种借贷的方式，新型的借贷方式。以前说你要用车子抵押，要房子抵押，现在是你办手机啊来贷款，因为你办手机啊来借现金啊，它是有月息啊，大概5%-8%，5%-8%。那这对啊我们的金融发展，对于消费者的保护啊，我们 NCC 要站出来，因为我们根据我们目前的法规啊，你一个人办一个手机啊，单独一家电信业者，他会有一个基本的限制，大概3-6个月，你就只能办一只手机，你不能说同时我同一家业者要办5只，但是我们现在有5大业者啊，他同时可以办5只手机啊，就有一些不孝的通讯行啊，他假如说你办5只就给你10,000块，有网友有已经有这样的一个反应，那你看到有10,000块的现金，那不只是诈骗，不只是犯罪工具，它也成为一种新兴的地下钱庄的方式啊，月息5%-8%呢，所以这个主委应该要具体的跟业者来协调相关防范的措施啊，是否在签约的相关的契约书上面就有义务来提醒消费者，你这一种要注意办手机换现金啊，要提醒消费者，它是一种诈骗的方式，它是犯罪的工具，然后它也是一种地下钱庄，会让你陷入还钱的泥淖里面了。这个 NCC 要站出来。是，刚才委员所提到最后有关于地下金融涉及违反银行法的部分，我想我会特别跟曾主委在做这一方面的研商，共同来防范这种不孝的行为的扩散。好，主委，另外一个议题啊，就是有关于啊业者要取消吃到饱啊，业者要赚到饱的这样的一个、啊、伤害消费者的方式啊，我在这边啊要特别提出质询啊，我们 NCC 啊。最近还鼓励社会大众要4G 标网，因为4G 的速度当然比3G 还要快嘛，所以我们 NCC 啊也鼓励民众来提升啊上网的一个速度，这是一个现代国家啊，不管是经济发展，不管是你的生活、工作、求学啊，讲求速度，当然对于整体的国家的发展是有一个正面的提升。但是我在这边要提醒这个施主委，我请教你，中国、南韩、日本、新加坡、香港、台湾，哪一个国家的4G 上网速度最慢？跟委员报告，这个可能不用笑得那么尴尬，就是台湾嘛，没错吧？这要看所谓的平均用量跟那个实际资讯的流量。不瞒您说，我这个3月初有到中移动的摊位去了解他们提供服务形态，他们说中国大陆民众所平均使用的那个数据传输量远比台湾低。那在这种数据量很低的情况之下，速率当然会相对我们来说不会这么塞。台湾的用量很高，刚才委员所说的几个国家里面，所以你讲那么多，就是我们的速度是亚洲国家里面主要的国家是速度最慢的。那要看资讯传输量而定，台湾的资讯传输量真的很大。我们世界的评比啊，我们在之前啊还有26名，现在又倒退一名到27名了，我们的速度啊，但是呢。诸位，我今天不是要跟你争辩这个的，最主要是说我们的上网啊，4G 速度其实是慢的，但是又贵。我们一般4G 的上网啊，根据业者的统计，4G 的上网啊，大概大家平均使用量是8GB-10GB。那8GB-10GB啊，在3G 的时代，它的月资费啊，大概1,000块左右。吃到饱、啊、但是现在这种8GB 的普通的使用量啊，在4G 啊大概月资费大概要1,500块，还贵了500块。那这样的一个啊，我认为说对消费者是不公平的。你这样的一个我们的 4G 的速度啊，在亚洲地区啊是排在后面的，跟这样是对消费者不公平的。另外我们的也要要求这些业者要提升它的速度啊，因为它对于
未来的商务的发展，电子商务，不管是网上购物或者是金融服务啊，这都对国家的发展是非常重要。是，然后你又慢又贵，主委，我现在请教你，现在业者号称啊，今年的下半年度要取消吃到饱的这样的一个状况，你应该知道吧？这不是办手机换现金的诈骗方式，你可能没听过，但他们要取消吃到饱，想要赚到饱的这样的一个想法，你应该有听到吧？他们下半年度听说，只是不知道谁要开第一枪而已，要取消吃到饱的方案，是不是？这个我跟你讨论过很多次。其实这个行动通讯呢，比它因为这个目前的网络的一个流量管控呢，比3G 要更好啊，所以其实应该是精准消费啊。我们常谈这个4G，其实所谓的 TaylorMade 应该是视个人需求去选他自己的消费形态。我们所了解的一般民众呢，其实都没有到吃到饱的那个上限量，他其实把他的量贡献给大量使用的少数人。那这种消费模式呢，其实长期来说很难支撑下去，因为行动网络呢是需要每一个元件都要花钱去建设的。如果说少数人用的很多，多数人用的很少，我就常常跟你讨论过了嘛，其实不是很平衡的一个消费模式。你的想法，我的意见，我们已经多次在这边讨论，我们都提出啊，我就一再的跟你提出超量限速，你既可以保障大多数的未达标准的这样的一个使用者。好，又可以防止少部分的人占用这个频宽的状况，那就是超量限速啊，你超过一定的量，你就降低你的速度啊，而不是取消吃到饱啊。取消吃到饱是要让业者赚到饱啊，然后你的资费又比三 G 的时候要贵500块以上啊。这是 NCC 有站在消费者的一个角度吗？我很所建议的超速限量确实是一个不错的措施。另外，业者提出所谓的那用量可以递延使用，我还是认为啊，也是可以要维持啊吃到饱，然后超量就降速，然后来保障消费者。而且啊，目前的月资费时间到高啊，是偏高啊，在过去1000块就够，现在要1500啊，然后速度在亚洲国家，在世界排名还都排名落后，这个 NCC 主委啊。要多担待一点了，要是我们会找业者来协商比较好的解决方案。谢谢委员指导，谢谢李坤哲委员的质询。接着我们请罗淑蕾委员质询。